追星都要拼爹了吗？邵文卓帮女儿追星宋亚轩，谁羡慕了？我不说。这女儿很关注你，我知道啊。所以她见我们俩同框，她也很开心。好，这样，然后再回首，左手打，左大腿，右大腿，右手再出场。王菲带李嫣找娄艺潇合影，不知道该羡慕谁了。娄艺潇在哪儿啊？欢迎这三个小朋友特意指定要跟你合影啊！真的吗？他们是你的粉丝，来吧。天哪，好荣幸啊！帮我拍一下呗。那英直接帮女儿连线子枫妹妹，妹妹快跟我女儿打个招呼，她说她问你是不是你，看打个招呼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子枫。你好，你好，这回爸是真的吧？是真的吗？啊，那笑好可怕，在场。我现在还好吧，现在正常的。陈奕迅被女儿安利小鲜肉，无奈咱地位高呀。王一博，然后范丞丞，也有蔡徐坤啊，其实都有一直留意到，因为我女儿会介绍给我听。我跟女儿说，我说哎，你这些偶像都叫我一神哥，你知道？你知道那些人可能看到我都会觉得啊、哦，一神哥、哦。也许他们比我红，但是我的地位比他们高。金星的女儿直接打杨幂电话。我那手机里面有很多明星的名人的号码，她呢翻呐、啊、翻呐、啊、翻，突然间就翻到了杨幂的电话。女儿说的，杨幂的电话，我要给杨幂打。这是做了粉丝最想做的事情啊！徐峥夫妇帮女儿追星，真是费尽心机。哎，那你生日我们要不要请他们 ？TFBOYS 不很喜欢他们仨吗？请他们仨来参加你的生日会啊？他说不要不要不要，又不熟，又不熟。对，在飞机上碰到凯凯，我跟他说，我说凯凯，你演唱会什么时候？可不可以给我两张票？我家这个小宝挺喜欢。王毅帮女儿成功追星杨千玺。主要是之前我在看那个《少年的你》，哭得一塌糊涂。然后哭到后面，我女儿就吓着了，说你怎么了？我说你去看吧。然后她也在那看，好感动啊！然后她叫 Alice。